歐盟身份不是奢侈品，但它也不是白菜價。選對了是你身份配置的底倉，選錯了是你時間和金錢的無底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獨立離岸顧問Sean，關注我，讓你全球都有人。有人說，現在的移民圈啊，就像當年的幣圈，門檻是越來越低，名詞卻越來越多，故事越來越美，入場的人也越來越焦慮。什麼西班牙非盈利簽證、葡萄牙第7簽證、德國機會卡，還有什麼愛沙尼亞、克羅地亞的數字游民簽證，再加上後起之秀保加利亞 TRO 簽證，這些聽上去、看起來好像不用投幾百萬，也不用你舉家搬遷，就能拿到一個歐盟國家的居留身份。聽上去是不是像量身定制給普通人開的捷徑通道？但是只要你真正去申請過、填過表、交過材料，甚至只是認真問過幾句細節，你就會發現有些捷徑其實布滿了坑，有些坑是語言陷阱，有些坑是政策盲點，更多的坑是中介故意不告訴你的隱藏規則。更扎心的是，有些項目從頭到尾都不是為中國籍的申請者給準備的，但是到了我們這兒，成了某些移民中介嘴裡的白菜價移民方案。所以今天的視頻，我們不賣夢想，不做引流，也不搞那種這個項目超香，你必須辦的套路。我們只幹一件事兒，那就是把這些看起來低門檻的項目一條一條拆開給大家看。講完之後，你就會發現，這世上其實沒有完美的項目，只有匹配選項。而匹配的前提是你自己足夠了解你自己，也了解這個身份項目背後的真實遊戲規則。所以，究竟怎麼才能根據自己的真實情況，選擇最合適的低成本歐盟身份項目呢？話不多說 ，Let's get into it。一，看上去的低成本，藏起來的高要求。說到拿歐盟身份，不少人的第一反應是：我不想做投資移民，不想買房，只想找個低成本、不用住太久，還能夠轉永居的方案，有沒有？答案是當然有。這不就是傳說中的西班牙非盈利和葡萄牙第7簽證嗎？低成本香饽饽，真的夠香嗎？我們先從入門款開始講，先說那2個出場率最高的項目：西班牙的非盈利居留 NLV 和葡萄牙的 D7 Visa。你在各種移民顧問的推文上一定見過，無需工作，可帶全家，5年轉永居，10年就入籍，字字動人，對不對？西班牙非盈利簽證最大的誘惑點在於零投資，僅靠境外的收入就能夠拿居留簽證。確實，它不要求你買房，不用找雇主，住滿5年就可永居，10年可入籍。但是它要你證明我有錢，我很有錢，我的錢還必須是西班牙境外收入來錢。西班牙的非盈利要求主申請人要證明年收入不少於28800歐元，當然這是2025年目前的標準，以後可能會更高。每增加1位家屬，這個標準還要再加約7200歐元。對於中國、俄羅斯和拉丁美洲的申請者，2次補件還有隱藏條款，可能會要求全額資金存入西班牙當地的銀行賬戶。更刺激的是，續簽時的要求就更高了。續簽要求提供2年合計的生活保障金，也就是說，如果你是一家3口，續簽時賬上起碼要有7萬歐元的存款或者等額收入。這一點，辦理機構一般不會主動提醒申請者，甚至有可能會故意淡化。很多人第1年靠包裝材料蒙混過關，第2年被要求補材料、補來源解釋、補繳稅證明，最後只能認賠出局。而且，萬一每年住不滿183天，續簽的時候被要求解釋還好，更多人直接被拒。當初是誰說的沒有移民間？更現實的問題是你不能在當地工作，更別說打黑工了。移民局的邏輯是，只要你需要搶本地的工作機會才能賺錢，那你就不夠非盈利。這有點像你想申請學生貸款，結果查出你曾經有副業賣咖啡，立馬被拒。相比之下，葡萄牙的第7看起來溫柔很多。5年可申請永居，後面還可以入籍，聽上去更像是普通人能走的路。但咱们還是要算筆賬，主申請人需要在葡萄牙擁有被動月收入不少於870歐元每月，如果有配偶、子女，標準還得往上調。除此之外，需要在葡萄牙當地有1年的租房合同和當地銀行賬戶，賬戶裡至少要有1萬歐元的存款。
這還只是最低標準。實際上，因為申請的人太多，審查越來越嚴，很多領館希望你能夠提供1.5到2萬歐元以上的銀行餘額才夠安心。你以為這就完了？沒有，你需要提前拿到葡萄牙的 NIF 稅號，開好本地的銀行賬戶，租好住房，再約簽證時間，提前匯款，準備收入流水。哪一步慢了，證件過期了，地址不被認可，你就得打包重來。而且續簽也是個狠角色，移民局每年審得更細。你如果收入來源變化，賬戶餘額不夠，地址不夠穩定，沒有住滿半年，都有可能被要求補充材料，甚至直接被拒。還有就是語言問題，很多人衝着葡萄牙入籍5+1的政策衝進去，但最後倒在葡語 A2 的考試上。這考試不是混個日常生活用語就能過的，是真考聽說讀寫。所以很多人到第5年就開始想退場，或者乾脆維持永居身份，不談入籍。你看那些口口聲聲說這只是個手續，這個項目特別寬鬆的人，他們很可能從來沒有坐在簽證官面前掏出過自己的銀行流水，解釋每一條工資來源。真正操作過一次的申請人都明白，拿身份不是你存了多少錢，而是你得解釋這筆錢來的方式靠不靠譜。更別提中介幫你做的資金擺件，在面試時被識破的比比皆是。2. 數字游民簽證真能低成本拿身份？然後是數字游民簽證，這是個近2年熱度迅速上升的網紅項目。愛沙尼亞、克羅地亞、葡萄牙、希臘都推出了數字游民簽證。說白了，它是為有穩定遠程收入的高收入自由職業者而設定的，一般要求月收入在3000歐元以上，也就是接近2.5萬元人民幣。你可以以自由職業、外包、遠程合同等形式申請，但必須提供收入證明、雇主合同、發票、流水等資料。看起來很自由，但要求一點不低。底層邏輯和移民完全是兩碼事。除了葡萄牙、第8，這些簽證都不能轉長期居留，不能轉永居，入籍更是沒門。你每年都需要重新申請，最多續簽一次，也就是說，你頂多在當地住個2年，然後該回家的還是得回家。這和一個放大版的旅遊簽有什麼區別呢？數字游民簽證最大的賣點就是拎包就能來體驗生活，但是當你真正在當地買房、買車、子女入學、融入生活、長期定居，對不起，這張簽證根本不夠用。很多人以為這是個身份過渡方案，結果半年後才發現，這更像是個青年旅社一樣的存在。短期還湊合，長期過日子，那就是嘎了老命啊。3. 高端人士看過來，總有一款忽悠你。還有一款針對高端人士的德國機會卡，且聽我慢慢揭曉。德國機會卡可能大家有所耳聞，官方宣傳的非常人性化，你不需要先拿 offer， 只要有學歷、語言，你就能進德國找工作。聽起来像是德國版的安徒生童話，但是你要仔細看清楚要求，你會發現這其實是把篩選提前一輪。學歷必須被德國官方認證，沒有德語要有英語 B2 水平，賬戶裡還要凍結大約1.2萬歐元的生活保障金，而且不能帶家屬。在德國期間找不到工作，你就必須離境，不能續簽，不允許打黑工。是不是最後聽起來美麗的童話，原來只是一個比悲傷更悲傷的故事？大多數非歐盟申請人最先卡住的不是語言，不是錢，而是學歷認證。很多人的專科、專升本、民辦、函授的學歷根本就不在德國政府承認的清單裡。你申請到一半發現學歷認證被拒，那這張機會卡就是一張回程票。如果沒有被認可的學歷，就得進入神仙打架的積分制評審環節。申請人需要根據年齡、工作經驗、德語能力與德國的聯繫等等指標累計至少6分。看上去非常難，實際上一點也不簡單。專業不在德國的緊缺清單裡，或者求職策略不當，極有可能前功盡棄。與此相連的機會卡無法直接轉永居，必須找到工作，更換為工作簽證，連續工作滿5年才可以申請德國的永久居留，後續才有可能入籍。因此，看上去非常簡單的機會卡，
你真的確定能夠在有限的時間內抓住通往永居的機會嗎？所以，當你站在我想低成本拿個歐盟身份的路口，其實你面對的不是幾個選擇題，而是一堆的填空題、簡答題、開放題、邏輯推理題。Oh my gosh！ 這不是曾經擺在我面前讓我頭皮發麻的美國研究生入學考試 GRE 和 GMAT 嗎？你不僅要準備資金、材料、翻譯公證，還要準備應付一堆主觀判斷、雙重標準、隱藏規則。而那些告訴你只要準備好材料就能辦的人，其實並沒有告訴你這些項目可能並不是為你而量身定制的。真正適合自己的路，往往不是隨大流的那條，而是需要自己去開拓、去冒點風險的那條。看到這裡，可能有人已經開始在心裡翻白眼了。你說了這麼多坑，到底有沒有一個既便宜又靠譜、操作還能落地的歐盟身份路徑呢？有的，而且答案往往出乎意料。它不在西歐那些光鮮亮麗的熱門國家，而在歐盟地圖的右下角，一個你可能只在聯合國名單上聽過，但從來沒有認真考慮過的國家——保加利亞。保加利亞到底是不是歐盟國家？這個問題其實很多人一開始都搞不清。它不是申根國，對吧？它的護照含金量很低，對吧？辦了之後能幹嘛？是不是就是個東南歐備胎？其實只要你認真扒一下資料，就會發現保加利亞是在2007年就加入了歐盟的正式成員國。不僅歐盟投票有席位，護照能夠入歐盟工作，而且在2025年1月還正式加入了申根區，明年還要全面採用歐元，這不是妥妥的後起之秀嗎？只不過因為經濟水平偏低，國際存在感不高，常年被誤解為歐盟邊緣人。可對很多想用最少投入撬開歐盟大門的人來說，它恰好就是那個低調但通透的入口。而在保加利亞這些年最實用、最穩定、最容易操作的身份路徑，就是通過設立 TRO， 也就是貿易代表處，從而拿到長期居留。TRO 是啥？說白了，它就是允許外國公司在保加利亞設立一個辦事處，派幾個代表過來常駐。這種身份在法律上是給來考察市場、拓展業務的人準備的。不用註冊保加利亞公司，不用雇員工，也不用交高額稅。只要你在保加利亞註冊代表處 TRO， 指定自己或者合夥人或者優秀員工作為首席代表，就可以申請1年1簽的長期居留卡。流程上也不複雜，你先在自己的母國，不論是中國、美國還是馬達加斯加，擁有一家公司，然後以這家公司的名義在保加利亞註冊代表處，租一個地址，提交公司經營的相關材料，進行登記備案，再拿這些資料申請長期居留許可，整個週期3到5個月搞定，成本大概是1萬歐就夠。這在歐盟項目的圈子裡，簡直就是性價比的天花板。更關鍵的是，它對申請人幾乎沒有任何限制，沒有遠要求不查學歷、不查收入流水、不要求解釋資產來源，也不關心你是不是自由職業、在職人員還是退休的，你只需要配合提供一些公司文件、履歷表、租約、保單、照片，流程幾乎就是技術活，交錢、交資料，等待下簽證、下卡。續簽也很佛系，基本上你每年保持代表處處於運營狀態，材料不出問題，就可以一直續下去。相比起動輒要考語言、簽證明、凍結資金的西班牙、葡萄牙 ，TRO 的續簽簡直就像是續個 App 會員一樣簡單。那麼問題來了，這條路是不是太完美了點？為什麼沒有大面積的推廣？為什麼西歐人都不走呢？說實話，它也不是完美的。申請保加利亞 TRO 的母公司需要正常經營2年以上，不能出異常，最好有點經營流水和報稅記錄。這一點對大多數企業來說都是輕而易舉的。但最大的問題是，拿到 TRO 居留之後，也不能不去保加利亞居住，否則續簽將是很大的問題。想轉永居或者入籍，必須長期實地居住。法律上寫得很清楚，你每年在保加利亞的實際居住時間不得少於183天，也就是說，你每年要有1半的時間待在當地，才符合轉永居的資格。而且申請永居後，要再連續居住5年，才可以考慮入籍申請。但實際操作中需要參加語言考試、背景調查，有時候還有面試，遠不像傳聞中的10年後自動拿護照。最後還有一點要說明清楚，用 TRO 辦理的身份不能夠替母公司以外的雇主工作，當然你也不能夠開餐館、做民宿等等。你可以遠程工作，你可以各種投資，但是你不能在保加利亞本地從事當地有報酬的商業活動。
TRO 也不能在當地實際開展業務，所有的業務都需要由母公司來操作。如果決定給家屬申請團聚簽證，家屬是可以在當地合法工作的，這可以算是打了個補丁。所以你看 ，TRO 不是完美的身份，它也不是捷徑，它更像是給我們屏幕前的某一類人群量身定制的方案。不打算短期內搬家，也不急着入籍，希望多一個歐盟身份保險方案的普通人，預算不高，但希望身份穩定、成本可控、操作透明，不想打語言官司，不想被簽證官質疑，不想年年證明自己有多非盈利或者有遠程合同的申請者。它不性感、不流行、不網紅，但它夠穩、夠靜、夠現實。在如今這個身份政策一天一個樣、歐盟項目關停不斷的時代，它的可貴就在於它沒有對你撒謊，也沒有要求你偽裝成另一個人。最後一點小道消息需要提醒大家，上個月我在保加利亞考察的時候，當地律師告訴我，目前對 TRO 的母公司沒有太高的要求，但極有可能明年就要變天，要求過去2年營業額不低於25萬歐元，目前已經在審核，如果沒有意外，明年將會正式推出，屆時歐盟身份的辦理格局又會發生什麼樣的變化，誰都不好預料。歐盟身份項目到底怎麼選？說到這兒，你可能有點犯暈乎了。西班牙非盈利也罷，葡萄牙地七也好，各種機會卡、數字遊民、藍卡，還有 TRO， 怎麼聽起來每個項目都有說法，每個項目也有問題？那我到底該選哪個呢？這就是現實。歐盟身份從來不是一個非黑即白的選擇題，而是一道你是誰就走哪條路的匹配題。如果你覺得葡萄牙地七適合自己，那你得先問問自己3件事。你有沒有可持續的境外被動收入？能不能在葡萄牙實地待滿半年？有沒有精力去應對複雜的開戶、租房、面簽流程？最重要的是，還能不能承受後面語言考試、續簽材料越來越卷的過程？如果你看中了西班牙的非盈利，那你得明白，這個非盈利不是說你少賺錢，而是你不能賺錢，你要靠投資收益或者養老金來維持生活，遠程辦公也是不被接受的。你能不能提供足夠硬的資金來源？能不能每年都穩定的續簽？有些人材料一提交就被簽證官一句來源不清給打回原地，這種事早不就是個案了。數字游民聽起來更輕鬆，門檻是收入證明、工作合同、遠程辦公，聽上去適合自由職業者，但問題是它不通向永居，不通向國籍，最多是讓你玩個1-2年再回來。這就像青年旅社，好玩也實惠，但你別想再當安家。德國機會卡和歐盟藍卡就更適合那些學歷高、專業對口、有真實工作預期的申請者，程序員、工程師、醫生這類背景當然容易，但如果你本質是教育類、人文類、創意型職業，你連德國學歷認證都很可能過不了第一關。藍卡的工資門檻、offer 門檻、學歷認證門檻，3座大山，就問你扛不扛得住。而 TRO 呢，說實話，它不是最快的，不是最強的，也不是最亮眼的，但它是最安靜、最穩妥、最少反覆的身份路徑之一。不要求你講葡語、西語、德語，不要求你年年出具收入證明，也不要求你靠工作續命，你只需要配合好基礎的公司文件和年審維護，每年按部就班的更新身份，就可以穩穩往永居走。當然，它也不是毫無代價的。TRO 的關鍵在於你願意配合保加利亞的居住時間安排，未來幾年需要有規劃的去居住，才有轉永居、轉國籍的機會，不是拿了卡就可以世界通吃、10年入籍、一劳永逸的。所以到底怎麼選，你還是得回到自己身上。你有沒有穩定的境外收入？有沒有語言能力？有沒有真實的職業匹配？有沒有在某個國家待下來的可能？你是希望旅居過渡，還是明確規劃長留？你是單人操作，還是一家3口一起走？你是希望短期安心，還是中長期布局？這期視頻講了這麼多項目，重點不在於哪個最好，哪個不好，而在於幫你捋清思路。沒有完美的項目，只有合適的路徑。最怕的不是你現在不知道選哪個，而是你隨便選了一個，只因為朋友圈看到好多人都在辦了。跟風往往造就最大而不是最美的錯誤。歐盟身份不是奢侈品，但它也不是白菜價。選對了是你身份配置的底倉，選錯了是你時間和金錢的無底洞。各位老鐵，關於低成本辦理歐盟身份的話題，我們今天就先聊到這兒。看了今天的視頻，如果你覺得這些項目太複雜，對號入座很吃力，也不用急着立刻做決定，你可以盡快聯繫我們全球人團隊。
告訴我你的真實背景和打算。我們可以一起把選項縮小，把代價看清，再決定走哪條路。別被信息差裹挾，更別被中介的話術催眠。人生大事不差疑問。記得訂閱我們的頻道，打開小鈴鐺，別錯過更多關於全球移民旅居身份規劃的勁爆內容。順手牽羊，一個關於去中心化資產配置和無國界生活方式的頻道。我是Sean，我們下期見，拜拜。